第二场去到了水泊梁山，对面是212阵型，咱们看看212阵型打关键方有多吃亏吧。其实狮头领跟神木林这套阵容，他现在的出现环境是非常不错的。为什么这么讲？因为最近的武神坛和最近的高端赛事，他其实用的基本上都是双峰阵型，而是不带地府的，所以现在其实是狮头领出现的最佳环境。感谢听说入人就能中，谢谢兄弟的一键纵情，谢谢。第一个回合，这样子的话，关键方是不需要面对对面的小死亡的，因为对面连地府都没有，何来小死亡？关键方这边狮头领最差的情况，也仅仅只是被对面的女儿孙或者是方寸山进行封杀。而主战方这边的话，自己有一个武装，一个盘丝洞，两个风系来配合，对面不见得有多大的能力来控制关键方的狮头领。好的，我们开场先看风系，关键方是武装盘丝，狮头领加神木林代化圣，对面是女儿方寸，花果山女娃木代化圣。因为两个风系的门派的原因，属性不切的情况下，对面的女儿孙肯定能拿全场的一速，两边都没有速度位置，踩的都是防御位。对面的女儿孙拿一速，方寸山拿三速。第二个回合，也就是说关键方这边的两个风系只能拿到全场的二速跟四速，风系会吃个小亏，但是花果山的能力跟狮头领的能力在早期的时候是不在一条水平线上的。即使对面花果山差两面旗，他去走神针瀚海打出来的面伤可能连狮头领的一半都没有。就算是温柔一棒的花果山，包括鱼岛自己的花果山，在早期的时候跟关键方狮头领的能力比也是会有一大截的差异，所以有可能会在很早的时候关键方就把阴击开起来。方寸来扣，关键方有防催眠吗？ OK 的，四速的清风望月跟防催眠没什么区别，解封技能点着解封一个，随机解封一个，关键方石头领能飞，就是不知道他是飞还是先叠漫天，直接飞，血量够，疯狂飞机八下，漫天花雨还没有去叠，对面毕竟是辅战队伍，关键方的飞机数据明显下滑。两个面伤已经开启，愤怒送了一大波，一速三速一惊一罗准备开吧，这是关键方刻意而为之的，兄弟们。好吧，花果山被摸死了，对面要贪心一点的话可能要考虑花果山这个点能不能享受到大特技，贪心下回合得先叫宝宝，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因为下回合关键方石头岭没有数据，先把宝宝叫出来补了一只须弥，果子龟速去拉起来，次一个回合再去走金星罗汉。王炸的之前他是打过龙宫，打过神木林，现在是方寸山，当他是神木林的时候会更加的牛逼。王炸这个门派在神木林的时候打出来的名声，在龙宫的时候和神木林的时候都非常的有名，我有专门性给你们切过水泊梁山的这个王炸，所以兄弟们应该会有略微的印象。自从他转成非输出位置的时候，王炸的名气就不大了，神木林配合了一把风卷残云，这样打 PK 对面可能还来不及施展开战术，就战术都还没来得及打，关键方这边的大面伤就已经开启了，会非常的头疼。力指人金青和罗汉呢在哪里？你这样子打关键，这样打关键方反效力了，武装的卡速效力给了对面化生四。一般情况下这种情况是不会去药顶的，就用药品去顶，都是用大特技来扛，关键方其实已经默认你放大特技了。分身的方寸还好抵掉了狮头领的一次阴击，对面这么打可能会被关键方速推的。咱们看下一个回合吧，有没有金和罗两个倒地，对面要摊花果山这个位置，女娃木位置也倒了，宝宝还是站不住，我去，五个回合
面对关键方这样的急速面上流队伍，对面竟然没有释放出来金青罗汉。我如果没有看错的话，对面女儿孙跟方寸山的黄条应该是满的才对。关键方可以换须弥，神木林须弥秒下回合阴击，对面直接被打没了。有两只隐身宝宝欺负关键方没有鬼眼。苗村刚释放过一次了是吧？那为什么释放过一次的血条还这么难看？方寸接了一把罗，这把罗汉金钟三个位置没有享受到，效果很差。无限宝石头顶出手，对面方寸分身没人破，要是有人破的话，飞机都可以带走方寸。对面这把舍身给谁的呀？这灵音机出去了，这把对面得死几个呀？神木林还要全秒，方寸分身已经有人破了，方寸也倒。化身方寸在关键方的这个石头岭面前，感觉也显得很脆皮。今晚鱼岛能播完吗？肯定能播完，播不完就延长时间播。我每次来晚了，我的 PK 时长我会往后延的，放心。昨天就说好了，今天会把鱼岛的这个石头岭的 PK 全部播完。如果说时间不够，没关系，我们往后延就行了。3:30了，如果还没播完，我们就播到4点。4点没播完，我们就播到4:30嘛，有什么关系？完了的话，大不了我早上的时候8-9点，甚至10点钟再下播，时间再补回来就行了，就多播一会儿。第8个回合。这个队伍一定会全部播完，你们可以放心。有几场播几场，最新将会，因为打得真的很好看。宝宝绿了一只，对面5个位置全死。苹果手机怎么充才能够不亏？苹果手机怎么充都会亏，没有不亏之说，所以你不用充，我这边又不需要你刷礼物。慈航普渡，一宿女儿村一旦开慈航，这个其实还有一种另类的信号告诉了观战方，我不只是这一把慈航，我可能会有第二把慈航。那你去淘宝还是什么地方你研究一下吧，因为我从来没有用过苹果手机啊，所以我不太知道。慈航完直接飞，被飞10000，如果2个位置被飞10000的话，对面慈航也不用给了。化生被飞8000，而且这场 PK 关键方的这个石头岭漫天花雨好像都没有叠，我如果没有看错的话，3次漫天它是肯定没有叠满的。它的那个它漫天花雨有没有叠一层啊？每一层漫天可以给这个石头岭增加5%的伤害，按照它的这样的急速面上流，我怀疑它连叠漫天花雨的机会都没有，因为他压根就没有去叠漫天，漫天他要平砍的，关键方一直在飞。无漫天的势头把输出飞到了极致，这就是212阵型打关键方，兄弟们会被欺负成狗的，很难受。所以这连五神团很多浮战队伍一旦切到鱼岛的时候，他都得想鱼岛到底是上势头还是上花果山，我到底应该是用双峰阵型还是应该用国标点杀阵型。如果国标点杀抓到关键方这个石头岭就香了，抓不到国标点杀也会很吃亏。感觉这连鱼岛的五神坛成绩应该不会特别差，脱掉剑会之王的帽子，在五神坛拿出更好的成绩。给弟丁加笛子，关键方还是想把这场 PK 速推掉，即使对面开了慈航普渡，应该是打算开一把三面上地听狮驼加神木，只加了一面敌，武装起了天地。哪边地听快？对面地听快没有用，关键方有天地同修，对面秒不掉。关键方快，对面地听出不了手，没有关系，关键方起天地了，对面秒不到的，直接免疫掉的秒二相当于
这只地听的数据还可以。鱼岛近期的五杀枪成绩是不怎么好的，兄弟们。车领不去飞，给低速地听加笛子，神木林卡得到吗？这地听状态很多了，兄弟们，还在给他加了先力激发。兄弟们，这地听要毁天灭地了，关键方这个地听毁天灭地，他干嘛了？为什么会平 A 呢？哥，你身上带着三面笛子，一个先力归宿，为什么会平 A 呢？兄弟们，刚刚那地听秒过去，数据到10000以上是正常数据，到20000是波动数据。就现在这个，对，你们没有看错，就现在这个被干掉的这个，绝对是过万数据的。好，那方地听没有秒出去，石头你赶紧来弥补一下伤害。这为什么会没有秒呢？我都懵了，兄弟们，绝对非常高的数据，应该说是直接崩盘的数据。对面这种失误最好是不要出现。没有无魂，有无魂我会说的。没有无魂，没有无魂，无魂是对面的状态，不是关键房地听身上的无魂。如果是无魂铁了，那是没有办法的。但是我刚刚看到的是没有无魂的，不过影响不大，对于这场 PK 影响不大。如果在武神坛上出现，那就歇菜了。刚刚是第几个回合？咱们留个悬念吧，留个悬念吧。我看到是没有的，你们要回放一下吗？要回放一下，看看地听有没有无魂吗？对面又一个磁行，算了，先别回放。你要趁刚刚第一个磁行的时候，就是告诉关键方，我会有第二个磁行。明确的告诉你，我有第二个磁场普渡，花果山的输出应该是不会特别高的，没有状态。这怎么就处于焦灼状态了呢？直播间很多兄弟说有，很多兄弟又说没有。讲道理的话，应该是个别兄弟看到的东西是错误的，大众的看到的是正常的。完了，咱们兄弟怎么一半一半说有，一半说没有呢？我看到的是没有的，兄弟们，所以我才会去讲。如果我看到是有，我就说这把无魂价值很高，而不会去说毁天灭地，铺垫了这么多的情绪在里面，一腔热血，连纸巾都没有用掉。好，第15个回合，对面第二把磁场又到了。武神坛是本周六周日，今天是周五。为了证明我们直播间到底呵呵谁看错了，等这场 PK 正常结束的时候，我应该会倒切11个回合。其实不用切，兄弟们，其实不用切，应该是没有的。这点我应该还是比较仔细的，帮兄弟们放心。关键方又叫了一只地听。兄弟们，这样子吧，那个我们待会儿倒切一下11个回合，如果刚刚那只地听是有无魂的，我给你们补偿一个66的免费么么哒红包，好不好？就是660点的点卡，相当于一张大月卡，补给直播间所有兄弟们，当我犯的错。但是如果有的话，我们
盗窃了一个回合，也就是耽误了很多。看到是，如果没有的话，就是很多兄弟的时间会被耽误，所以我得先说清楚这个东西。所有人补贴66，你当我他妈的土豪呢，哥哥？咱直播间人虽然不多，但是每个人补贴66，我会破产的，哥哥。算一下，现在每人补66，我都得发十几万出去。你当我是傻子吗？你看我像傻子吗？就当我现在刚开播，看直播间的实际人气，按现在的实际人气算，我都得发十几万出去。你怕是疯了，想屁吃呢？这只地听秒出去了。其实刚刚那只地听可能秒出去的数据更高，你不见得炸，对面可以第三把四行啊，人家是一速龟速拉起来，关键方没有办法的，他再开一把磁场普渡把酒喝完，死得心甘和情愿。至少 PK 关键方地听有点抢风头，自己的宝宝抢了自己的风头能忍的。这个狮头岭的地听的质量是有曝光过的，兄弟们，就是你们有在别的渠道别的直播间由别的主播给你们展示过杨洋这个狮头岭的地听，他是有曝光过给你们看的，他的地听属性很多只，不是一只两只啊，很多只。所以其实啊，正常关键方如果不急的情况下，让狮头岭和神木灵鸟也足以让对